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前日子发生的挖眼社会案件哦，这个嫌犯竟然是被卫生局列管的精神病患，引发了社会哗然。那当然，大家对这个精神病患呢就更加的厌恶，但是我们真的了解他们吗？当照顾他们的家人都心力交瘁的时候，我们的社会可以伸出援手接住这样的家庭吗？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就要带大家来认识精神疾病，对他们多一点认识，少一点误会跟对立。为您邀请到三位来宾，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的阳基医院的医师陈喜涵陈医师。大家好，主持人好，医生好。第二位呢是我们康复之友协会理事长陈明忠。大家好，主持人好，理事长好。第三位是我们基隆市心卫中心的社工督导徐可峰。大家好，主持人好，督导好。那最近的暴力事件让大家认识了我们的精神疾病，有时候会把这些精神疾病想着啊，非常的严重，是不是会有很严重的暴力事件出现呢？我们要赶快把时间请教一下我们的心理医师。是，对，确实这几年有一些社会新闻暴力事件是跟精神疾病有关系，所以真的非常谢谢今天节目主持人的邀请，让我们有机会来做一些分享。那以国外的研究来说啊，事实上暴力它背后的成因非常的多元。那我是觉得，如果我们过早或者是过度简化，把这个暴力犯罪行为就是变成疾病化的话，对整个社会来说是没有帮助的。以国外研究来说，这个精神疾病的暴力犯罪占整个国家的整体暴力犯罪大概比例上不到5%。那以台湾警政署的资料来看，台湾这几年重大的一些暴力犯罪事件大概每年是500件上下，那其中是有几件跟精神疾病有关。但是我们就可以知道，其实不论是国外或者是台湾，重大的社会暴力事件呢，其实大部分还是由所谓没有严重精神疾病的人所犯下的。对，那所以大概是这样子。是，所以根据这个详细的数字，我们知道这个精神病患的这个暴力事件是数比例是少的。那精神疾病到底有分成哪几大类呢？对，根据我们国内卫福部的统计啊，大概台湾现在每年到精神科去就诊的人数大约是每年200万人。那这个常见，对，很多这样常见的几种精神疾病的盛行率确实也是逐年上升当中。那所谓的精神疾病其实种类繁多啦，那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比如说像是比较是情绪类的，有躁郁症啊、忧郁症，那或者是比较身心症类别的，像是焦虑症、恐慌症，那或者是一些适应上的疾患，那甚至是失眠。对，那我想就是这么多种的精神疾病啊，我们一般社会大众其实大概比较不会去把忧郁症、焦虑症或者是失眠跟一个重大暴力犯罪做一个相连结。所以精神疾病的种类来说，确实思觉失调症在这方面的暴力风险比较值得我们社会大众关注。那根据研究指出呢，思觉失调症的患者如果他们长时间没有规律的就诊服药，那或者是说他过去有暴力犯罪史，或者是他合并有一些物质滥用的情况，那确实会上升这个暴力的风险。但是我还是非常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更普及的概念，其实大部分的思觉失调症患者都是蛮安静的，在跟这个疾病共存或者是奋斗的，蛮少去伤害别人的。哇，所以可以知道，分了这么多类，但是比较大家会注意在意的就是我们的思觉失调症患者。是的，那思觉失调症患者到底会有什么样的情况发生呢？思觉失调症患者他有一些主要的症状，像是幻听啊、妄想。对，那幻听就是所谓在我们没有看得到人的情况下，但是我们耳边一直有出现声音。对，那有一类型的幻听是比较危险的，叫做命令式的幻听。可能这个幻听会让就指使这个个案去做一些危险的事情。对，挖眼之类的。那当然有的挖眼，对，我不确定，因为我不是那个个案的医师。对，但比如说我们有些个案的幻听也是可爱的。对，我有的幻听会跟我的个案说，你要好好听医生的话，要好好的吃药。对，那当然有些幻听是对个案来说是蛮恶意的，他可能会叫他去死，或者是叫他要去干嘛干嘛。对，那这类型的幻听是我们会去在意或注意的。对，那幻视呢？
幻视的意思就是在我们其实没有这个东西或是人存在的状态下，但是我们眼睛上看到，所以很常见有一些老人家在瞻望的时候啊，或是在加护病房里，对，他会说啊，天花板上好像有人，那有的是看到动物，有的是看到鬼，那事实上是不存在的。对，所以耳朵听到不存在的声音叫做幻听，那眼睛看到不存在的事物叫做幻视。对，那这确实都是思觉失调症个案会出现的症状之一。是，所以以后看到鬼的时候，就要跟自己说，哎，我是不是那个大脑出现一些问题，需要去看一下医生，是这样吗？要再张大眼睛再看一次，是，再看一次到底有没有。好，那我们认识精神疾病分了这么多种之后，就要请医生来跟我们分享一下精神疾病治疗的方式会有哪些。好。了解，刚刚因为讲到思觉失调症嘛，所以我们来讲思觉失调症的治疗。那思觉失调症的治疗大部分是以药物为主，现在有好几种口服的抗精神病药物可以做选择。那医生会根据患者的症状还有副作用来挑选适合他们的药物。对，但思觉失调症治疗上有一个困难，就在于这个疾病本身，病人除了会出现幻听妄想一些症状以外，病视感不足也是这个大脑生病其中的一部分，也就是说他们不认为自己生病了，所以他们在就医或者是服药上往往有相当程度的困难。那我身边有一些思觉失调症的个案非常的可爱，对，他们其实就是自己在讲自己的妄想一些夸大的内容奇特的内容的时候都是很真，就是很真实的，对，他甚至会希望大家是相信的，对，他常常反而说外星人来了，对之类，对，但是对他来说这是真实存在的，对，那他们自己就会觉得这个妄想是绝对是对的。但有时候他们听我在跟其他思觉失调症个案聊天的时候谈话的时候，他们听一听会后来会跑来跟我说，陈医师，刚刚那个人就是脑袋有问题，生病了，乱讲一通，对，所以他们看别人知道那个是不对劲的，但对于他们自身而言，这个东西却又是真实的，那这就是所谓病视感不足，对。是。那针对病视感不足啊，现在也有好几种长效针剂可以做使用，譬如说2周、1个月、3个月打针一次，那帮助个案就是体内有拥有比较稳定的药物浓度，对，那这是思觉失调症的治疗。是，那可以看到就是其实它有药可以来治，有的说是长效药，有的是口服药，那他们是不太一样的。对的，对对。那有没有什么建议？建议当然就是希望就是个案他可以稳定的在一个医疗团队的帮助下，他可以稳定的使用药物。是。那当然其实精神科疾病当中治疗的方式还蛮多元的，我想举忧郁症做例子好了。对，忧郁症也是现代社会很常见的一个精神疾病。那忧郁症它的治疗本身呢，又再更多元了一点。对，譬如说有好几种抗忧郁药可以使用，那通常我们也会合并一些心理治疗，比较像是支持性的心理治疗啊，或是认知行为治疗，那或是再进阶一点的精神分析式的心理治疗。那这些都是对忧郁症患者会有帮助的，那或者是还有最新的 RTMS， 那蛮推荐就是在忧郁症部分，大家可以看阿迪 YouTuber 阿迪前阵子有拍了一个关于忧郁症的影片，我觉得他对于整个症状啊治疗都有很详细的描述，是，所以大家可以上网搜一下哦。欸，所以阿迪他不是嘛，对不对？是，他其实是过去有一段时间就深受忧郁症之苦，那他就是在康复了以后，他觉得可以分享他的这整个治疗的过程，那跟大家分享这个历程，我觉得他蛮勇敢的，就是站出来就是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忧郁症他是可以治疗好的。是，所以忧郁症可以好，那其他的精神疾病也会有好的时候吗？是，对，因为精神疾病种类很多嘛，确实像思觉失调症啊，或是自闭症，它完全好的机会相对比较低。有很多个案，它其实即使是稳定服药，那它都还是有一些残余的症状。对，但是像一些比较情绪类别的疾患，像躁郁症、忧郁症、焦虑症、恐慌症，甚至是失眠，这些都是其实是经过好好治疗是会好的疾病。是，没想到失眠也是一种精神疾病啊。是，对，是，所以就心理跟药一起这样下去辅佐的话，就会好得更快了。没错，对，好。那刚才说到我们思觉失调症其实不可怕，提升病视感是关键，提升病视感这件事就非常的重要。那当然要请教医生，就是精神疾病患者一定要长期服药吗 ？OK，
对，因为每一种疾病治疗时间长短不一，思觉失调症除非是在第一次发病的时候就接受完整的治疗，那它的预后通常会相当不错。那整体而言，对于思觉失调症的个案来说，我们通常看到的确实就是终身都要服药。对，那其实但是像其他的就还好。对，其他的就根据发病的次数，像忧郁症、躁郁症会根据你这个人发病的次数，如果只有单一次发作，我们还是建议治疗的时间要持续至少6个月到1年。那如果已经有2-3次以上的发作，事实上会建议这个服药的时间要比1年还要更长，那长时间稳定的治疗来避免将来的复发，这一点还蛮重要的。是，所以其实有很多失智老人，他们其实患的像失智症，他们会有幻听或者是幻视，这方面也是这个思觉失调症吗？对。好，不是，就是老人家比较少出现思觉失调症。我们思觉失调症它有疾病发生的高峰期，是可能第一个时期是20岁前后，那女性还有第二个高峰期是40岁前后，所以大概60岁以后的思觉失调症，我们觉得是比较少见的。所以如果老人家出现的幻视、幻听、妄想，我们通常会认为他可能跟瞻望或者是本身大脑的退化，就是失智，可能会比较有关系。是哦，所以大家要把它分清楚了，只要找对医生用对药没关系，只要找专业的就对了。好，那其实用药这部分是非常辛苦的一件事，对不对？对，有没有什么案例要跟大家分享？对，我觉得我们的个案确实有很多辛苦的地方。对，其实就像主持人跟我啊，我们一般的生活都有可能会有低潮啊，遇到挫折困难的时候，那我们可以想象我们的个案们都不是故意生病的，但如果当你主宰你日常思考感受行为的大脑或者是心生病了，那他还要面对一般人面对的困难，那确实是会辛苦蛮多的。例如前阵子台湾有一个很棒的影片是《我们与恶的距离》，大家可以看看里面主角应思聪，对，他在面对整个疾病发病然后治疗以及治疗后他要回到职场的困难。对，我们的个案或许因为疾病本身的思考反应速度它有变慢，或者是因为药物的副作用，那现在药物的副作用已经比以前少很多了，但其实还是会有一些影响，以至于他们可能在求职啊回到社会上确实都会有比别人辛苦的地方。是，所以这时候就需要大家来接住他们，伸出援手了。接下来呢，就要看一下，要请教我们的理事长哦。其实康复之友协会有很多的朋友，您觉得社区精神病患有需要哪些协助呢？谢谢主持人。我们的会员嘛，我们讲会员嘛，好，在社区里面的大概就是我们的会员哈。那他们需要的帮忙大概分成两个层面来看，一个是生活层面，一个是精神层面。那生活层面呢，我们大概跟着我们的这个协会的工作目标，就医、就学、就养跟就业这四个面向来看。好，那这个如何的去推动这些目标，那我们有机会有时间我们再来谈。那第二个是精神层面的部分，我想最重要的是我们的会员，我们的这些朋友需要得到一个尊重跟理解，然后呢，能够这个去除那个污名化的这样的一个枷锁，这个是我们在精神层面上面这个要去对推广的哈。那么，因为我们国家我们是 CRPD 的公约的签约国，那对于这样子的精神病患的这样的一个权益已经是法有明定，而且我们也有国内也签订那个法约，已经也签过了哈。那对于去污名化这一块，我个人倒是觉得它不是单一个面向的，它应该是双向的。社会大众固然需要去我们广为宣导跟这个沟通，但是病人跟家属本身你也要去认识自己的疾病，好好的去跟医疗合作，然后你能自立自强，把你自己最好的一面呈现出来给社会看，而不是都是一些负面的消息。这个大概是我们现在这个社会上对于这个身心障碍朋友的这些需求的一个反应。好，所以可以知道我们有一个康复之友协会在协助我们这样的病患嘛。那刚才回过头来前，我们刚跳了一环，就是我们的治疗好之后他们要回到社会，就要请教医生了。他们病人出院之后是不是在社区服务一些病患
可以说明一下现在的医疗资源有哪些呢 ？OK， 就是。我想先讲，因为台湾现在大家很关注这类的议题，所以政府也一直有努力的在推社会安全网。这个等一下新卫可风也会再跟我们多谈一些。对，那我是觉得就是整体而言，社会对于心理卫生健康前段的投入，其实也已经比以往更多了。对，像包括现在节目啊，或是网络上有很多精神科医师或心理师，他们都会写一些文章，那或是拍一些影片，让大家更多更认识心理卫生。那其实我觉得这广义来说，都是整个社会安全网的一个部分，就是我们更普及的去让大家熟悉这样的概念。像我自己现在的门诊啊，就发现跟我不同代的小朋友们，现在的国高中生啊、大学生，他们对于学校的辅导諮商这样的系统其实并不陌生，还蛮多青少年朋友们，他们是主动跟家长提出来说，或主动跟老师说我想要去看身心科的门诊。对，那我觉得这个是整个社会有在推进的很棒的一个部分。对，那不过狭义一点的来说，社区精神医疗啊，社区精神医疗它确实也是整个精神医疗很重要的一块。对，我举我自己所服务的阳基医院来说，我们就有提供精神疾病患者做居家的治疗服务。对，所谓居家治疗呢，它就是由精神科医师或者是护理师、社工师，那到不愿意前来医院就医的精神疾病患者去他的家里做访视，然后可以给药，也可以打针。对，那这样子的一个居家治疗服务，它可以透过病人或者是家属他们来医疗院所求助，那也可以透过他们当地的卫生所、卫生局，那去透过一个转介的服务，也可以透过我们的心卫中心来做一个转介，那接受这样子的一个居家医疗。对，所以可以看到其实现在社会都是面面俱到，可以帮病人保护他的隐私，然后只要家属其实如果提出来要求，就可以来进行这一项的在家里面的这个诊疗工作。是，对。那刚才有说到现在的儿少他们的意识也提高了，跟我们都不太一样。对，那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这一段哦，就是我们的家福中心他们做了调查，发现现在的儿少朋友居然有20%以上可能会陷入忧患。我不知道怎么表达我自己内心的感受，而且我不敢交朋友，我害怕人群。国中曾参加选秀节目的歌手谢振廷诉说，当时因为校园生活与家庭发生巨变，让他成天以泪洗面，就医后确诊为忧郁症，经过专业治疗才逐渐好转。家福基金会针对学龄儿少自我心情认识与抒发方式进行调查，发现竟然有20%儿少陷入负面情绪，甚至出现想不开的念头。我们问他们最近一周的心情是如何哈？那我们发现有53.9%的孩子时常或总是感到疲倦。那我们也发现说，进一步询问底下有20%的孩子哈，有想死的一个念头，甚至他们一周之内一半以上的日子是处在负向的情绪之中哈。家福基金会请来儿少代表分享他们如何面对压力。金钟奖最佳潜力新人奖李义桥说，会用打枕头来发泄情绪。文英佐则认为，面对压力最好寻求专业协助。就会去跟枕头讲话，讲不顺的话就丢它。然后就是丢完再写嘛，那不想写就丢嘛。我自己有需要的话呢，也会去使用到，例如说辅导室的这个专辅的一个资源。那因为我认为就是这个辅导室资源其实是可以透过一些专业的一个辅导的人员的一个误谈或者是倾听，那可以达到一些就是解决我的情绪的一些困扰这样子。根据卫福部的统计，近5年儿少自杀通报人次激增3.7倍。2018年起，忧郁倾向、罹患忧郁症或其他精神疾病，更跃升儿少自杀原因首位。呼吁校园建立定期心理健检机制，避免憾事发生。就是要建立这个完整的机制。那刚才说到的社区医疗、精神医疗照顾这一件层面就很重要。我们要请医生来跟分享一下，就是访视社区访视有没有碰到特别的案例要跟大家呼吁或分享？是，对，像我最近的居家治疗个案当中呢，有一个他患者本身确实是思觉失调症，但他同时还有接受
毒防中心的访视，还有家暴中心的访视。那从这个个案身上，我觉得可以看见精神疾病治疗的困难度在于精神疾病它常常会有共病性，所以个案可能本身是思觉失调症，但是它合并还有药酒瘾的问题，那甚至会有一些暴力行为的产生。那这时候其实就需要不同单位共同的介入。对，我觉得台湾前阵子的另外一个戏剧《火神的眼泪》，他们当中也演出了就是在警消单位啊，或者是急诊单位也常常遇见的一些困难案例。对，有些人其实像是药酒瘾，也许可能在使用的状态之下，或者是某些状态之下，它有一些比较干扰，让大家觉得很困扰，甚至是有些威胁暴力性的行为产生，那可能会被警消送到急诊嘛。那家属当然也很希望我们可以收住院，就是把它关起来治疗，对。但这些物质使用的个案，他们常常在物质的影响过去，也就是酒退了，他其实人非常的清醒，以后你会发现他合并的精神疾患可能是像忧郁啊，或是失眠这一类，我们大部分是使用门诊治疗来处理的一个精神状态的问题。对，那所以就是一方面，如果这个个案他的精神疾病并不属于严重的精神疾病，那当时也没有自伤伤人的风险的时候，我们很难执行一个强制的治疗。那事实上强制的治疗也有一个天数的限制，所以很多社区上或社会上大家觉得很困扰的，或者是有一些暴力风险的个案啊，我们整个社会安全网当中精神医疗它是其中很重要的一环，但事实上我们也需要司法保安单位的一个协助。那有些个案它需要的是社福资源的一个协助，对，那不是只有精神医疗端可以做完这所有的事情。是，所以可以看到要结合各地方的力量来整个来帮助这一样的人。那我们刚才说到康复自由协会，他其实有碰到非常多的朋友，那他们也给予相当大的帮助。那第一个需要的就是要去污名化。那另外呢，我们的精神病患和一般的民众有没有什么样的差异，我们要请教李市长，对你最无助还有你觉得现在社会资源对这群朋友最欠缺的又是什么呢？这个就人的价值而言，人不应该因为生病而失掉他的价值，所以他从这个角度来看的人权的角度来看，他跟常人是没有差异的。那如果因为这样子，那你我们要讲他说我们是不是要照顾他，那我觉得是有点沉重，那不如我们把他说需不需要被照顾跟关心。好，那不可讳言的，我们的这个精神疾病的这个朋友们，他们因为疾病的关系，在自己的个人的情绪认知上面是会有一点点差异。但是，如果说从被照顾跟关心的这个角度，我们一个成熟进步的国家的社会，你不是所谓的国民大家都要有这种胸怀吗？所以，如果说这个被照顾被关心，绝对不是精神病患的一个专利。所以他跟常人是没有差异的，我个人是这样的认为哈。那在这个，我先讲这个欠缺的部分哈。那我们其实这个疾病有它特别的一个的病程发展的这个过程，那所以呢，它这个照顾的历程是比较长的，是比较长远计划性的要来做哈。那所以呢，它是目前我们欠缺的是对这个整个精神病的照顾是一个多元化的、持续性的、整合性的一个协助系统。那这个里面包括资源的取得、个人的这个关心、社会家庭的社会的支持度跟社会的理解跟尊重，这个一定要一系列的这样子来把它整体考量。你如果把它切开的，那永远就是像我们现在的现象一样，当一个社会事件出现的时候，哦，我们会要求医疗端怎么样子，社会端怎么样子。Why not？ 为什么不把它从头到尾一路规划到底呢？好，这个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比较欠缺的目前一个。第二个是人口老化的问题，不只是在我们全民的这个出现问题，它在精神科里面也会出现。那人口老化带来的一个马上可以看到就是双脑的问题。被照顾者也年纪也大了，照顾者年纪也大了，那如果这两个老家老的话，我们不提早因应，
那以后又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社会问题，甚至于是整个医疗都会出问题。那第三个就是说，我个人认为我们的这个朋友他在发病的时候，在医疗端治疗的时候，当然我们某一些家属他会认为说他是被医师 dominate， 被操控，所以他们没有办法得到相对的自主的这个决定的权利。那是回到后面这一段，他自己成立家属团体的时候，他就会把这种印象带过来，所以跟医疗跟这个家属团体中间，他们会有一点点的隔阂。那我觉得这个是对照顾跟这个医疗病人来讲，那个不是应该好的现象，应该去把它消弭掉的。大概是目前我认为欠缺的这三个方面。那刚刚主持人还提到说，我们要什么方案吗？是不是？我们协会提供的方案服务哈，那这个基本上第一个我们会去提供的就是协助病患或家属去取得我们社会第一个应该有的这个医疗资源跟家庭的财务资源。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市政府里面有生障科、有福利科、有老人科，大概这个科目这几个科都会协助我们取得这样子。那就协会本身所提供的方案呢，那我们有分为现在跟未来要计划的。现在的我们提供的第一个服务方案就是照顾者的喘息服务。那意思是说，我这个照顾者当这个今天我有事情，或者这一段时间我有事情，我可以把这个病人就放到我们协会来，带到协会来，那我们帮他照顾短时间的或是白天的，这个都 OK。好，这个是第一个，这个是针对这个家属。那针对病人呢，我们在全基隆市有目前有四个社区日照据点。那就是我们的这个精神病患的朋友比较稳定以后，你回到社区回到家里的时候，我们可以把他接到我们的据点白天来。那这个据点里面我们有社工，有照护员，有生就去上学的概念呢，对，教保员，对，他就可以来这边。我们透过共同的这个复健课程以及个别规划的这个复健课程来帮助他。那目前我们有四个据点，那我们预计配合着这个社政府，明年有第五家、第六家还会开办。这个大概是我们第一个做的。那第二个是另外一个我们做的，就是我们会结合我们这个所有的中华民国的全台湾的这些精神网络的资源，我们一起做一些大型的宣导性的活动。譬如说我们去年我们就跟这个举办的全国的这个精神病患的歌唱比赛，这个叫建心杯，那我们就承办了北区的初选大会。这个是本来今年也是我们办，那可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今年就暂时hold的，所以可能明年还是会办。那第二个是，另外一个是，我们也办一些大型的这个户外活动，在我们基隆本身地区的，比如我们办过进山，办过歌唱比赛。那另外一个我们比较小型的社区活动，就是由每一个据点它个别的跟社区的几个比较热心团体，我们在这做一些社区的活动，包括我们帮他整理环境啊，帮他们这个做巡视这样的，类似这样的一个活动都是我们现在有在提供的。那未来我们还有一个更远大的计划，就是我们要把成立这个精障，所谓的精障身心者的精障会所，这个是一个国际性的一个组织哈，这个规模了哈。那它主要是对于我们那些高功能的哈，这些比较复健良好的这些病人，他组织一个比较高的一个组织一个会所，让他们去全面性的去重新去发掘他自己的本才能，去做一个活动会所。就这个是我们明年会办的。那另外一个是我们明年会已经跟那个劳动科，我们要帮他们办精障者的职业训练，这个就是我们要去完成我们的就业服务的这一块的一个第一步，这个是我们现在在做的。是。
是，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康复之友协会做了很多事，最主要呢都是希望我们这些患者他们可以好治疗好之后重新回到我们的社会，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一个真实案例哦，就是这个患者他好了，他又融入社会所做的非常辛苦的事情，快来看看。人寿保险推销员啊，房屋中介员啊，证券营业员的执照，然后保全啊，都是失败收场。我们生这种疾病，现在大部分都会害怕啦。喂，大姐，好，谢谢，谢谢你提醒我吃药，天气冷要多加件衣服。我妈是最疼我了，从小她就最疼我，什么事情只要我说我不想做，她就不会让我做。我生病是大概30岁的时候，因为病情的关系，讲话都很不客气，有时候会刺伤到我妈妈。后来我就拿了一把菜刀啊，冲到她面前说：“那你这么恨我，那你干脆把我给杀了。”我就把刀递给她。然后她就把我送进医院里面去治疗，这样子。他第一天就是收了2个碗，然后就跟我讲说：“老板娘，我不做了，我觉得我不适合。”然后他就走了。好像在过了大概1个月左右吧，他主动跟我联络，就说：“老板娘，我还是想试试看，你愿不愿意给我机会？”大概在8、9年前吧，我因为有一个病友，他成功的出去就业，让我很大的鼓舞。我还是不想让别人来养我。自己养活自己，独立自主的工作。那边要进去一点哦，一天要巡8次，要走16公里的路，回去都很累了。师姐辛苦了。事先我一进来，没过多久就告诉我生这个病了，他说他不介意了。所以他生病的事你也都知道。但是我。因为在这个社会，对对，尤其你在这里上班，我一直养你。我会希望说，让别的人也知道，我们可以从事这样的一个工作。我有一次做选举举牌的工作嘛，结果摔断了手。后来我妈刚好来看我，她那个意思就是说，我叫你不要出来工作，你就要出来工作。他根本不希望我出来工作，他希望我一直在日间疗院里面快快乐乐过一生就好。他自己的状况他很清楚，他如果情绪就是不稳的时候，他会跟我讲：“老板娘，我先去吃个药。”那因为我们这个长期有一个默契之后，所以有一个信任感，他们才可以这样子一直在这里工作。已经出来自己一个人住8、9年了，也应该会自己照顾自己了，不能老是让妈担心了。我很喜欢现在的我，我觉得我现在我能够自己自主，也是给我一个成就感在。真的要有勇气，而且我觉得这个先生真的很勇敢，他就站出来融入了社会。那像这样的精神病患，我们要请教理事长。
精神病发可能会在不同的年龄嘛，所以照顾者可能是年长的父母，或者是他的兄弟姐妹、他的手足。精神病人，请问都需要被照顾吗？我刚刚已经大概的提过了哈，需要被照顾这个字眼看起来就比较沉重的一点，所以我把它再加两个字，叫照顾关心吗 ？OK， 那在一个成熟的社会里面，一个进步的国家里面，人跟人之间的关怀，那个是天经地义的，是一个表征嘛。那如果说这个照顾只有需要在放在精神科病人上的这个需求的，那我倒不见得是这么一个样子。既然是他不是他的专利，所以他并不需要被特别的照顾，他只要在你系统下、制度下的这个合理的照顾，这样就够了。他需要的是一个尊重，是一个理解，在环境下。事实上，我觉得不应该给我们额外的负担。我们疾病本身给我们的负担已经是一个，那你如果说一刚开始就认为说你是需要特别被照顾的，又多了一个人情上的、眼光上的，我觉得这个我们倒不是乐见的，好，不，我们不是这样要求的。所以我刚刚才会提到说，去污名化是双向的，社会大家你只要 understand 理解我们，理解我们，尊重我们，这样就好。那我们病人怎端怎么处理？你要好好的去接受完整的医疗，从住院、急性、慢性、复健，一直到社区到家庭这一段，你如果有完全要去遵守，那 OK， 那这样的你的整个的这个照顾模式就是很完美的。好 ，OK， 这个是这个样子。对，所以就是要尊重，要关怀。那像刚才的案例，我觉得那个老板娘真的也是佛心来的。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看，如果真的周边有碰到这样的朋友，你要怎么样来协助他们呢？这个世界有各式各样的人，而不分种族、年龄、身份、财富或者地区，每个人都有可能罹患精神疾病。精神疾病因为大脑荷尔蒙失调、神经讯息的传导产生障碍，所以很多时候患者会经历到他们大脑中从小到大累积的许许多多的经验值凭空消失了，同时记忆力变得很差。所以生病前可以轻易做到的事，现在却不知道该从何做起，做不起来，好像回到了小时候，需要重新累积经验，经由旁人逐步的提醒示范，慢慢的练习，才能够重新拾回生活中的点点滴滴，再次达阵发光。让我们来看看精神病友阿明到餐厅当店员的经验。阿明，客人走了，赶快把桌子擦一擦。我怎么呆站着？是想偷懒哦？去水槽拿抹布来擦桌子啊。总算完成了。阿明，你擦的这是什么桌子？自己来看一看。还有，你抹布就这样乱丢，是要叫老板自己来洗吗？赶快去把抹布洗干净，挂起来。你水开这么大，这么用力干什么？抹布没有拧干呐，你看都在滴水，上面还有脏东西，怎么连块抹布都洗不干净啊？你不用来上班了啦。有了对精神障碍的认识，老板就换了一种方法来带领阿明。阿明，我来示范一下擦桌子的方式哦。好的。擦桌子啊，要像着色一样，一块一块的填满桌面，每个地方都要擦到。桌子比较大的或者是比较脏的时候呢，抹布啊要翻面再来擦。阿明，来试试看。原来是有配布可以学的。就是这样啊，你擦得不错哦。给予病友适当的鼓励很重要哦。好，我们现在去水槽洗抹布。水不必开太大，不是用蛮力，要有技巧。冲洗时抹布要记得打开，上下四周冲洗，让水把脏东西冲下来，冲好了才开始搓洗。即使是常见的动作，也需要拆解步骤，让大家一步一步的练习。哇，抹布变干净了耶。现在要把抹布拧干，拧干抹布最好把抹布折成两个手掌可以抓好的大小，
同样留意每个地方都要拧到，对折好，双手反方向拧干，看一看是不是都有拧到。很好，现在把干净的抹布挂到杆子上，这样就对啦。谢谢老板，我会多多练习的。很多时候精神病友非不为业是不能业，他们不是懒惰不做，而是需要重新学习，慢慢累积经验。提醒、示范、多多练习，精神病友也可以重新达阵。我们因为不了解，所以会生气，以为精神障碍者懒惰。但是理解了大脑的障碍，给予好的支持和指导，病人多多练习，生活功能就可以顺利恢复了。理解精神病友生活中的需要，给对了支持，你我都可以是精神病友的贵人，大家并肩同行，幸福快乐。所以可以看到，如果你伸出援手来帮助他们，你可以帮他们解决了更多未来的问题。那接下来我们要赶快来请教可峰哦，目前卫生局对精神病患的服务有哪些呢？好，那其实卫生局其实精神病人其实在卫生局里面其实是一个我们很关心也很重要的一个族群。对，那其实我们在其实在政府里面，其实每个县市都会有设置都会有心卫中心。对，那其中心卫中心其实是它的宗旨，其实是主要是在服务我们这些可能生病的精神病患，他在社区里面他遇到会有很多许许多多的问题，可能包含生活或者是就医，或者是如果当我们民众可能第一次接触到生病的人，那他可能会不知道我们该怎么协助他。那我们心卫中心有很重要的角色，其实我们就扮演一个这样子的协助者的角色。好，那我这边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其实我们心卫中心其实大概有四个主要的任务。对，其中第一个其实我们很重要的部分是会做关怀访视。对，我们会主动去家访或者是电话联系，去关心我们这些在社区里面，在可能生活在大家身边都有很多的精神病人。对，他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会透过我们的可能是社工或者是关怀访视员，我们会有招募这些专业人员去提供他们定期的追踪访视。对，那我们也是会透过这样的定期的追踪访视，去关心我们这些病人他平常在家里生活有没有遇到一个什么样的状况。那其中这是其中一个部分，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会关心他说，因为他生病了，那他有没有好好的配合医生的嘱咐，好好的吃药。对，那如果说他没有办法好好的吃药，那我们也会去提醒他，那应该要去好好的接受治疗。对，那他才可以更能够轻松自在，可以生活在他的社区里面。对，好好的接受治疗，其实他可以在好好治疗过后，他其实可以跟正常人一样的在生活在社区里面。对，然后在第二个部分其实就是就医的协助。对，那我们刚刚我们在访视的过程中，如果发生我们的这些病人，那他可能因为各种不同的原因，他没有办法好好的就医。对，那我们可能会透过用转介的方式，甚至可能我们的专业人员会陪同他，陪同他一起到医院里面去找医生。对，那我们会协助他怎么跟医生说他平常发生了什么事情，他的症状是不是有出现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对，那医生要能够去了解我们病患平常在家里的一个生活状态，或遇到他的一些困扰，那医生也才能够更准确的去治疗他。对，然后再来第三个部分就是可能是危机处理。对，因为其实病人有时候他还是会因为许多的原因，可能是因为症状他发病了，或是可能跟有一些社会的事件，或者是跟邻居发生的一些状况，那他可能有一些比较紧急的症状出现，那我们其实心卫中心也会协助我们的家属或者是我们的病人去处理他这样的紧急状况。对，然后最后再来就是我们还会有一个部分就是资源的媒合。对，资源媒合可能包含就是像刚刚理事长跟陈医师说过很多去污名化的，那我们可能会透过我们的宣导，然后或者是跟很多的单位合作，那我们透过这样子的宣导，那提供我们比较多的民众跟病人都要有一些正确的认识，认识自己也认识这些病人。然后那其实在我们刚刚访视的过程中，如果病人发生了一些他有一些生活上的需要，比如说他可能有经济上的困难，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困难，就业等等，那我们也会透过资源转介的方式去提供我们政府其他的资源来协助他们去使用，那能够让他们去稳定他们的生活。是，所以这样子基隆市像你们这样子列管啊，这样子来服务他们，大概有多少位？我们列管中的个案其实
大概有2000多位，在基隆市是由心卫中心跟我们卫生所的公卫护理师共同列管。是，哇，有2000多位。那如果他们出现失序的行为的时候，都怎么样可以来帮助他们？当其实病人在失序的时候，其实我们会，在他失序前，我们会跟民众做跟大家做宣导，就是可能平常我们家人的关心其实很重要。对，就是当我们如果第一次见到他，他到底平常是什么样子，我们可能不一定知道。对，那我们平常家人就是或是我们的朋友，其实我们要多去关怀他，多来关心他，因为其实像刚刚医生也说到，其实很多的治疗是需要可能一段时间的一些药物治疗，他可能需要常常的吃药，可是吃药他难免会有一些副作用产生。那其实病人吃药是一件很辛苦的事情，大家可以想想看，如果说今天我们生病感冒了，好像也不是每个人都能够按时吃完所有的药物。那我们大家就可以想象，精神病人他在服药的时候，他会遇到很多的困难跟辛苦，有时候可能忘记，或者是可能他不舒服，我不想吃，对，就是这都是很常见、很常遇到的。对，那我们家人就要好好的关心他，那也透过我们家人平常、家人朋友平常的陪伴，那我们也才知道说，他今天如果他发生了一些跟平常不一样的状况，那我们才知道说，那他这个可能是因为生病造成的。对，他这个部分，然后我们就会建议我们的这些家属朋友能够去，陪着这些病人，我们到医院去，好好跟医生说，那平常我们在家里发生了什么事情？对，那好好让医生能够知道说他发生了什么事情，好好让他接受治疗。那如果说，那当然，如果说，如果我们遇到一些疑似的状况，或者我们可能不太了解他发生了什么事情，当然也可以都透过电话的方式，可以跟我们卫生局新闻中心这边联系。对，我们这边有专业人员可以提供大家咨询，或者是提供一些紧急的一些必要的协助。所以打电话又跟大家呼吁一下嘛，又打哪几支电话？好，那我们的电话是精卫中心电话是02-2456-6185，对，那都可以打电话到我们这边过来。那如果发生很紧急的时候，又可以打哪里呢？那如果发生的很紧急的时间，其实我这边其实还是要跟大家宣导，如果说当病人发生有一些致伤、伤人、致愈的举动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是推荐其实要打110，对，请警察、消防人员到场去协助。当警察和消防人员其实到场协助的时候，如果他真的有一些比较紧急的状况，他们是可以协助他们护送他们到医院去接受治疗。那当然，如果有一些比较危急的状况，那其实是医生的评估，其实是可以让他强制的接受治疗。对，那如果可是如果说在警察或是消防人员，有时候毕竟他们不是专业的医疗人员，那有时候会遇到我们会比较难去分辨说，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行为或是这个暴力的举动，它是不是跟精神疾病相关？对，那我们这边其实也跟大家说，其实在我们卫福部这边其实有设置的一个，就是有一个专线，对，这个紧急医疗专线就是049-255-1010，就是他我们警消人员或是我们可能很多的社工或是学校老师这些专业人员，如果当我们发现了我们服务的民众、服务的可能朋友，他有发生了一些紧急的状况，那我们可以透过这个专线，它是24小时的，对，它是24小时，它在线上都会有专业的医疗人员去提供一些必要的咨询。那比如说，可能警察或消防同仁，如果我们到现场发现他的状况，其实不太容易判定，可以透过这个专线，有线上的医师去提供一些必要的咨询跟协助。哇，所以要把这个号码记起来，049-255-1010，这个号码记起来。如果你真的碰到这样的朋友的时候，你要协助他，你其实就可以打了这支电话来，用最快的速度、最好的方法来让他可以快速就医，对不对？对。好，那刚刚有说到，其实精神病患者他们有一个很辛苦的地方，就是要用药。我们要请教医生喽，就是每天关心服药的状况其实是会很烦的，但是你都怎么样跟他们相处呢？是，这刚刚那个可风有提到哈，就如主持人所说，家属也会关心这个，就是他们不爱吃药，那怎么办？所以在精神科的治疗当中，团队的讨论很重要。对，我通常不只考虑病人个案本身，也会把他们家属在这当中扮演的角色考虑进去。
譬如说像我社区居家治疗的个案，他本人真的是没有那个病逝感去，或是可以去服药的，那所以他的给药主要就是家人，那我就会考虑家人可以给药的时间，对，那也不能让家人放下一切所有，就是一定要能够配合这个治疗，所以根据家人的时间，我会调整我给药的频率，如果他是早上睡前可以给，那我就会尽量把药物简化到这个部分，对。那不过刚刚理事长也有提到，就是其实除了治疗啊给药这个部分，大家常常在讲家人的角色，其实我会认为说，即使是针对精神的疾患的患者，其实家人的角色只要当一般的家人就也非常的足够，非常的棒了。一般的家人的角色其实非常重要，他也是医师啊或者是医疗单位一个很好的观察者，因为家人们代替我们就是看到个案在家中的作息呀、啊、那整体的功能状况，那提供我们很好的资讯，那甚至有些家属他本身的这个心理状态照顾技巧非常的棒，我们或是在医师啊医疗团队给予一些卫教以后，你可以发现他的应对跟照顾这个病患的技巧他是很能够给予协助的，对，所以我常常认为说，只要当好一个一般的家人，他也很棒了。那在家人以外，大家觉得做不太来很辛苦的事情，那没有关系，交给专业来做。是是，哇，所以可以看到家人真的很辛苦哦。那我们要请教理事长哦，像他们有些经常朋友，他们吃药会有一些副作用，比如说他们动作受限，不论在求职或生活上，相信都会有一定的困难程度嘛。那你可以分享你的经验吗？都怎么来协助他们？是的，这个问题确实是他们的存在的问题，可是这个问题在近十年来精神医疗的整个进步，包括药物包括治疗方式的这样的一个效果之下，其实已经改善很多了。那在我们社区的这些朋友们，通常我们是会鼓励他教导他，就是说你要多跟医师去讨论你的病情跟你用药以后的状况啊，譬如说你跟医师讲说我一天要吃三次药太麻烦了，我上班不能没有办法这样的，那你跟医生讲，医生就刚刚陈医师也提过、嗯、他可能跟调整早晚早晚哦。那再来现在有很多的一个长效症的药物，他甚至一个月打一针或者半个月打一针，他的这个治疗效果药物的浓度就够了，那你也可以跟医师好好讨论，那你这个一个月你只到医院打一针两针就可以，那你平常你就不需要再额外的去负担其他的药物、嗯、那这个是很好的一个进步嘛。所以我们现在在社区里面，我们病人确实是一直有朝这个方向在推动，那这个方向的这个长效症的应用，政府他们也看到了它实质的效用，所以他政府也同意逐步的开放，要不然以前对这种长效症是管制是蛮多的，因为它价位比较高了，所以现在慢慢的是这个样子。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的病人他当他克服了这样的一个困难以后，通常只要你功能还好，我们会找适当的友善的机构跟他媒合。我们协会里面有好几个个案都是很成功的案例，如果时间许可我们再来分享，大概是这个样子。好，我们剩下三分钟，我们要把时间交给我们的可风督导，让大家了解我们现在常谈的强化社会安全网。卫生局呢，其实在今年度跟明年度是不是有规划了一些项目要让大家知道呢？好，那我跟大家说明，其实强化社会安全网，其实在我们其实从2017年政府就开始推动，那2017年到2019年，它其实完成在3年期间，它完成了第一阶段的计划，然后在强化社会安全网第一期的计划，其实在我们其实有很多的重点是放在跟精神病人相关的服务。那其中其实会有一个，过去其实卫生局其实比较少会有社工的设置。那在社安网的进来之后，开始第一期计划我们聘请了许多新卫社工。对，那新卫社工他其实在第一期计划的主要任务是，他协助我们比较有复合性多元议题的精神病患。那他我们目前那服务的对象就是都是他是精神疾病的患者，那他合并就有家暴事，家里有家暴事件，那他是家暴事件，他其实施暴的一个加害者的角色。对，那可是我们其实知道说，他虽然是在暴力事件的加害者，可是其实他也是一个病人，他也可能躁郁症或视觉上其实都有许多、哦。那其实他虽然是加害人，那可是他其实他也是个病人的角色。其实我们不能用，我们其实可能不知道说他这样的行为是不是跟生病有关，那所以我们的社工会去家庭做访视。
去了解，去协助他先稳定他的医疗状况，不要让他因为生病的关系，其实造成家人的冲突跟误会。对，那其实我们有遇过许多这样子的案例，像我曾经有一个案是，他曾经其实因为夫妻吵架，然后加害人是他的太太，他拿了铁锤敲破他先生的头。对，那其实是他，那其实我们去了解的时候，其实家庭其实是发生了很多相处上的议题。其实他真的，其实，他后来我们就陪着他去回去他回去看医生，我那时候陪着他们去。那其实我就教先生怎么样去关心太太，因为太太应该要好好的吃药跟酒，因为其实他太太后来他其实开始吃的药越来越多，已经没有按照医生的指示在吃药。那时候我就跟先生说，我们要好好关心他的太太。好，先生就说好，转头过去说啊，你怎么乱吃药？太太就生气了。对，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到，其实很多其实是他们是因为家庭或者沟通互动造成的一个相处的冲突。那我们会协助这些家人跟他跟病人好好的相处，那怎么样去协助他们？那这也是我们在新闻中心这边我们关怀访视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对，然后再来就是从我们今年开始，其实在我们社会安全网，其实在我们第110年开始进入了第二期的计划。那除了我们原本刚刚说的这些比较复杂性的一些议题，那我们也会投入更多的资源去提供我们更多精神病人的追踪访视的服务。那明年其实在政府也提供我们新闻中心很多的一些专业上的支持，可能我们明年会有分成两个工作小组，一个是心理健康组，一个是个案管理组。那我们也会招募更多的专业的一些同仁跟朋友。对，那如果对我们未来有兴趣，其实我们可能会包含像是护理师、諮商心理师、临床心理师跟智能治疗师，其实这是我们过去新闻中心所没有提供的服务。那明年我们会招聘更多的专业人员去提供我们精神病人更多的服务。对，那如果欢迎就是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过来加入我们，可以留意我们卫生局之后的一些招募资讯。谢谢。所以刚才可峰提供了非常多的资讯，欢迎有兴趣的民众来加入。那今天非常谢谢三位来宾哦，带我们了解了思觉失调者，还有一些相关的精神疾病，让我们更加认识。也相信呢，大家听过这一集之后，也会好好的关照旁边的人，照顾旁边的人，好好说话，好好照顾自己，让我们迈向更好的阶段，基隆会越来越好。今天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我也需要喘口气啊，我快撑不下去了。1966，我是个案管理师，是来协助您规划需要的服务项目。你一个人照顾妈妈，真的很需要帮助。你偶尔会需要出差，建议您可以使用喘息服务，让张妈妈到日照中心去，每次只需要负担200元就可以了。200元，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我不在的时候妈妈没有人照顾，这很棒哎，谢谢。资料组吧，来，好，我领，走，小心要小心。年前。协助，以及我的高血压、高血糖，都在营养师的照顾下，都一一得到了帮助。现在，我要跟我的孩子去庆祝喽！
这样就好了。对啊。哇，哎，都给你帅就好了。其实啊，现在生活里越来越多使用行动支付平台。那会不会以后我们出门就不用带钱包了？当然啊，现在电子金融及行动支付虽然方便，但还是有它的风险存在的。是哦，像是造假的网址及 APP， 还有网络病毒啊、密码外泄啊，这些啊都有可能造成安全上的疑虑。所以使用行动支付就像交朋友一样，要交心，不能只看表面。爸爸出院后该如何照顾他呢？别担心，回家后的长期照顾我们来帮您安排。长照出院准备服务，评估您家人出院后的照顾需求。